灭将父亲去世，只给我留下一把竹椅。2年后，竹椅突然传出咳嗽声，锯开后我当场傻眼。我叫阿明，今年28岁，在城里一家不大不小的广告公司上班，每天过着挤地铁、追 KPI、吃外卖的标准生活。2年前，我爸去世了。我爸是个灭将，在我们那个徽州山区的小镇上，他可能是最后一个还守着这门老手艺的人。我对他说实话，感情很复杂。我的童年几乎没有父亲这个角色的温情，记忆里他永远是那个坐在院子角落里，浑身沾满竹屑，沉默寡言的背影。他的手很粗糙，手指上布满了被竹篾划破后又愈合的疤痕，那双手能把一根粗硬的毛竹变成精巧的竹篮、竹筛，甚至是活灵活现的竹编昆虫。但他从没用那双手牵过我。我妈在我很小的时候就受不了山里的清贫走了，是我爸把我拉扯大的。可拉扯大这个词也仅仅意味着让我活着。他没辅导过我作业，没参加过我一次家长会，更没在我被人欺负时站出来。他给我的只有一张床、一口饭和满屋子竹子的清苦味道。我恨过他，我拼了命的读书，就是想逃离那个小镇，逃离他和他那些不值钱的主编。我成功了，我考上了城里的大学，留在了城里，几乎不怎么回家。他去世的消息是我大伯打来的，我请了丧假，回到了那个熟悉又陌生的小院。院子里他编了一半的竹器还放在那里，蒙上了一层薄薄的灰。丧事办得很简单，我爸这种孤僻的手艺人没什么朋友，办完丧事就是宣读遗嘱，遗嘱是镇上的刘律师念的。我那个贪婪的大伯，我爸唯一的哥哥，早早的就搬了个小板凳坐在最前面，两眼放光。经当事人陈木生我爸的名字生前亲笔所立，其名下财产分割如下。刘律师清了清嗓子，我大伯的呼吸明显粗重了起来。其名下老宅1栋，田地3亩，银行存款73600元。我有点惊讶，没想到我爸还有存款，他那手艺在我们镇上1个月能有2000块收入都算不错了。以上全部由其兄陈木还我大伯继承。我大伯蹭的一下站了起来，脸涨得通红，不是气的，是激动的。谢天谢地，我就知道我弟刘律师看了他一眼，他赶紧又坐下了，但那股得意劲儿根本藏不住。我愣住了，倒不是在乎那点钱，而是这遗嘱的内容。我好歹是他的亲儿子。等我大伯忽然又开口了，他那双小眼睛滴溜溜一转，刘律师，我弟别的没有了，他那屋里还有些老物件呢。我爸唯一的老物件就是他自己做的那些竹编家具。刘律师推了推眼镜，翻到下一页，用一种近乎平淡的语调念道：令其子陈明，我继承其父亲手所制竹椅，一把扑我。大伯没忍住，当场笑了出来，他那张胖脸上的褶子都挤在了一起。阿明啊，你爸可真疼你。哈哈哈哈！一把破椅子，他天天做的那玩意儿怕是都包浆了。周围传来零星的窃笑声，我的脸瞬间涨红，血嗡的一下全涌到了头上。这不是悲伤，是屈辱，是那种被最亲的人当众扇了一巴掌的火辣辣的羞辱。我爸什么意思？他是在告诉我，我这个儿子在他心里就值一把破椅子。我死死地盯着刘律师时，他回递给我一个同情的眼神。阿明啊！大伯故作姿态地拍了拍我的肩膀，别难过，你爸这人，他一辈子都钻在竹子眼里，脑子不清楚。你看这房子和钱不还是在我这儿吗？你是我亲侄子，以后回来大伯家就是你家。我甩开他的手，一言不发地走进我爸那间昏暗的卧室。卧室里还是那股熟悉的混合着陈年竹屑和霉味的气息。那把竹椅就放在窗边，它看上去平平无奇，甚至有些丑。通体是一种暗沉的近乎黑色的竹子做的扶手和靠背被磨得光滑发亮。这是我爸唯一给自己做的家具，他每天收工后就喜欢瘫在上面，一言不发地看着窗外发呆。我走过去，一脚踹在竹椅的腿上，砰的一声，竹椅纹丝未动，反倒是我的脚被震得生疼。这椅子怎么这么重？我忍着怒火，弯腰去搬它入手，
冰凉而且沉得吓人，完全不像竹制品，倒像是一把铁疙瘩。阿明，你干啥？大伯在门口探头探脑拿我的遗产。我咬着牙，从牙缝里挤出这几个字，我几乎是使出了吃奶的劲儿，才把这把椅子拖出了门。在所有人看怪物一样的目光中，我叫了辆货拉拉，把这把可笑的遗嘱运回了我在城里的出租屋。我没要老宅的任何东西，除了这把椅子。我不是留恋，我是想每天看着它提醒自己，我那个沉默寡如木头的父亲，到死都没把我当回事。这把来自深山的竹椅和我那间北欧简约风的出租屋格格不入。我把它扔在阳台上，用来堆放快递盒子和没来得及扔的垃圾。我继续过我的都市精英生活，每天加班到深夜，在酒桌上被客户灌得七荤八素，为了一点点可怜的奖金把 PPT 改上30遍。生活很累，但好在我逃离了那个让我窒息的小镇。时间一晃2年过去了，这2年里我的事业不温不火，但身体却先亮起了红灯。我开始咳嗽，起初是干咳，喉咙发痒，我以为是城市空气不好，没在意，但渐渐的咳嗽越来越严重，有时候半夜会咳醒，胸口发闷，像是压了一块石头。去医院检查 X 光 CT 全做了一遍。医生拿着片子皱着眉头问我，你家里是不是有人有肺部方面的问题？我心里咯噔一下，我想起来了，我爷爷我爸好像都有咳嗽的毛病，我爸尤其严重。我小时候他总是在清晨咳得惊天动地，仿佛要把肺都咳出来。家族遗传性肺虚，俗称肺痨根。医生下了诊断，你这情况是遗传加生活不规律，熬夜压力大提前诱发了不好好养着以后麻烦大了。这诊断如同一盆冷水，把我从城市精英的幻梦中叫醒。我开始吃药，中药西药一大把一大把的吞，但效果甚微，我的咳嗽依旧时好时坏。就在我焦头烂额的时候，一个意想不到的电话打了进来。喂，阿明啊，猜猜我是谁？是2年没联系的大伯，有事吗？我正咳得难受，没好气地问，哎呀，你这孩子怎么跟大伯说话呢？是这样啊，大伯最近手头有点紧，他搓着手的声音我隔着电话都能想象出来。我没钱。我能冷冷地说，不是借钱。他急忙道，是这样，我听人说你爸留给你的那把破椅子，哎，不是那把竹椅，好像是用了什么好料子，你看看你放你那儿也没用，你开个价卖给大伯怎么样？我愣住了，大伯是什么人？无利不起早的势利眼，他会花钱买一把破椅子不卖？我几乎是本能地拒绝了。阿明，你别急着挂，我出500，不，800块钱一把竹椅子，你上哪儿找这好事去？我说了不卖1000。阿明，你别不识好歹，你爸欠我的他当年学手艺的钱是我出的，他那本破书本来就该是我的。那椅子，他好像说漏了嘴，急忙打住，什么书？我敏锐地抓住了这个词，没什么，就是一本破竹编图册。阿明，你好好考虑一下，1000块不行，我再加200。我挂了电话，心里却翻江倒海。大伯的反应太不正常了，他那种贪婪的人，如果不是知道什么内情，绝不可能花1000多块买一把破椅子。他提到了书，我爸是有一本常年带在身边的手札，封面是竹片做的，上面用毛笔写着几个字，但我从没看清过，难道那把椅子和那本书有什么秘密？我走到阳台，那把竹椅被快递盒子半埋着，沾满了灰尘。我把杂物清理掉。2年了，风吹日晒，这把椅子竟然一点没变，没有开裂，没有褪色，那暗沉的黑色反而在灰尘下透着一种幽光。我用抹布擦拭它入手，依旧是那种冰凉和沉重。我突然发现一个细节，这2年阳台上的花花草草死了不少，唯独这把椅子周围连一只小飞虫都看不到。而且我凑近闻了闻，一股极其清淡的类似草药的香气从竹椅的缝隙里散发出来，不是竹子本身的清香，而是一种更沉更复杂的味道。我皱起眉头，
这2年的风吹日晒，非但没有让它腐朽，反而让它散发出了一种奇异的香味。大伯的电话像一颗石子投进了我平静或者说麻木的生活。我对那把椅子的感情从怨恨的象征开始转变为一个未解的谜团。我把它搬进了客厅，就放在沙发旁边。起初我还是不待见它，它太硬太冷，坐上去远没有我那个人体工学沙发舒服。但我的咳嗽越来越重了，尤其是在深秋城市里，暖气还没来，出租屋里阴冷潮湿，我的肺像是破了个洞的风箱，整晚的咳。那天晚上，我又一次从剧烈的咳嗽中憋醒，我咳得喘不上气，胸口剧痛。我摸索着想去倒水，却一头栽倒在地，正好倒在了那把竹椅旁边。我没有力气爬起来，干脆就靠在了竹椅的腿上，冰凉的竹子贴着我的额头。就在这时，诡异的事情发生了，那股若有若无的草药香气仿佛被我的体温激活了，突然变得浓郁了起来。那是一种无法形容的香气，清冽中带着一丝微苦，像是雨后深山的薄雾。香气钻进我的鼻腔，顺着气管沉入我那火烧火燎的肺部，一阵难以言喻的清凉感瞬间压制住了喉头的瘙痒，我的咳嗽竟然奇迹般的平息了。我愣愣地靠在那里，过了足足有5分钟，那种令人窒息的咳嗽都没有再犯。我试探性地坐起身，爬到了竹椅上。我爸是按照他自己的身材做的这把椅子，我坐上去竟然严丝合缝，冰凉的竹面贴着我的后背，那股清香将我整个人包裹住。那一晚是我这2年来睡得最安稳的一觉，我没有咳嗽，甚至没有做梦。第二天醒来，我精神好了很多。我开始仔细研究这把椅子，我发现它根本不是用一根根竹篾编的，而是用一种我从未见过的近乎实心的粗壮竹节，通过精妙的榫卯结构拼合而成的。竹子是深黑色的，我以前以为是上了漆，但现在我用小刀刮了一下扶手，发现里面竟然也是漆黑的。这是一种天生就是黑色的竹子，我叫它乌金竹。它异常坚硬，小刀划过只留下了一道尖尖的白痕，而且它的竹节也异常粗大，尤其是2个扶手，几乎有我小臂那么粗，而且是完全密封的，这根本不是面匠的工艺，这更像是木匠的手法。我爸一个编竹篮的，什么时候会做这种东西了？最诡异的是，我发现只要我坐在这把椅子上，我的咳嗽就会明显缓解。我索性把电脑搬了过来，就在这把椅子上办公。我的同事都笑我说我28岁活得像个82岁的老干部。我懒得解释，只有我自己知道这把椅子有多邪门。大伯又打来了2次电话，一次比一次急躁，价格也抬到了3000。阿明，我最后问你一次，你到底卖不卖你爸那本卓药经？是不是在你那里？他近乎咆哮，什么卓药经？我不知道。你少装蒜，你爸那个老顽固，他把什么都留给你了，你守着那堆破烂有什么用？你连怎么用都不知道，那是在糟蹋东西。我就是烧了也不会给你。我冷冷地回了一句，挂断了电话。卓药经，我记住了这个名字。我开始在网上搜索乌金竹、竹药经会治咳嗽的主意，但搜索结果全都是一些不着边际的玄幻小说或者卖假药的广告，线索似乎又断了。而我对这把椅子的依赖却越来越深，我甚至觉得那股草药香气好像在慢慢渗进我的身体里。入冬了，我的病情在药物和竹椅的双重作用下维持着一个微妙的平衡，直到我接到了一个加班任务，公司要竞标一个大项目，我作为主力文案跟着团队连轴转了半个月，这半个月我几乎没沾过那把竹椅。项目完成的那天，庆功宴上，我被老板和客户轮番灌酒，回到出租屋已经是凌晨3点，酒精疲惫加上半个月的消耗，彻底毁了我的防线。我刚关上门，一股腥甜就涌上了喉咙。咳，嗨，我剧烈的咳嗽起来，比以往任何一次都严重，我感觉我的肺都要被撕裂了。我咳得弯下了腰，眼前一阵阵发黑。我扶着墙想去摸我的腰，咳。就在这时，寂静的客厅里，一个声音突兀地响了起来，可那是一个极其轻微的干涩的咳嗽声，不是我的。
我的咳嗽声是急促而沉重的，而这个声音是沙哑的、衰老的，仿佛是从陈年的木头里挤出来的。我猛地止住了咳嗽，浑身的血液都像冻住了一样。客厅里一片死寂，只有窗外的寒风发出呜呜的怪叫，可那个声音又响了一声。我循声望去，声音的来源赫然是那把静静立在角落里的乌金烛，以我的酒意瞬间醒了一大半，一股寒气从脚底板直冲天灵盖。谁？我色厉内荏地喊了一声，没有回应。我死死地盯着那把竹椅，它在昏暗的月光下像一个沉默的黑影，那两个粗大的扶手像两个黑洞。咳，我忍不住又咳了2声。可那把竹椅子竟然回了我一声，它在模仿我，不是模仿，它是在呼应我。我头皮都炸了，这太诡异了。2年了，它一直安安静静的，为什么偏偏是今天我壮着胆子打开手机的闪光灯，一步步挪过去？我绕着椅子走了2圈，敲了敲，摇了摇，它还是那把沉重的椅子，没什么不同。我不敢坐，我搬了个小板凳就坐在它对面盯着它。我咳一声，它就咳一声，我停下，它也停下。那种感觉就像是椅子里面藏着一个看不见的病入膏肓的老人，在用尽最后的力气回应着我的痛苦。可那明明是一把竹椅，是用竹节拼起来的，里面怎么可能藏人？难道是我爸？这个念头一冒出来，我自己都吓了一跳。我爸已经死了2年了，我一夜没睡，我就那么和一把会咳嗽的竹椅对峙到了天亮。天亮后，我的咳嗽缓解了，而那把竹椅也安静了。无论我怎么咳，它都不再发出任何声音，仿佛昨晚的一切都只是我高烧和酒精作用下的幻觉。但我知道不是，那声音太真实了。我盯着那2个粗大的完全密封的扶手，秘密一定在里面。我当场傻眼了，这个词才能形容我当时的表情。我决定锯开它，我不再管它是什么遗产，我只想知道这个每晚陪我咳嗽的到底是个什么鬼东西。我从物业借来了手锯，我选择了右边的扶手，昨晚的咳嗽声就是从这边传来的。我把椅子放倒，滋了滋了，手锯和乌金竹摩擦，发出了刺耳的声音。我再次被这竹子的硬度震惊了。我使出了全身的力气，锯了足足半个小时，才在扶手中间切开了一个小口。那股草药的香气瞬间浓郁了10倍。我精神一振，加快了速度，咔嚓，扶手被我整个锯断了。我把断开的竹节拿起来往地上倒，哗啦啦，首先滚出来的是一些小指甲盖大小的漆黑的碎块。我捏起一块是竹炭，质地非常密实。紧接着一个用油纸包着的小包掉了出来，然后我看着竹节的横截面，当场就傻眼了。那粗大的空心的竹节内部竟然不是空的，里面长满了，或者说塞满了一层层一片片如同干枯菌菇一样的东西。它们是白色的，带着诡异的纹路，层层叠叠互相纠缠，看起来就像是人体的肺叶。那些干枯的肺叶上布满了细小的孔洞。昨晚的咳嗽声我忽然明白了，是风箱效应。我昨晚的咳嗽震动了空气，空气从某些我没发现的微小气孔，也许是竹子天然的导管钻进扶手，又从另一些孔洞中被挤压出来，穿过这些层层叠得布满孔洞的干肺叶，发出了类似咳嗽的气鸣声。而这些东西，它们为什么会长在里面？我颤抖着手打开了那个掉出来的油纸包，里面是一小撮暗黄色的药粉和一张折叠的整整齐齐的信纸。信纸已经泛黄，上面的字迹是我再熟悉不过的我爸那手又丑又用力的灭将的字。阿明，我的儿，当你看到这封信时，我大概已经不在了。别怕，椅子里的东西不是什么怪物，那是爸给你留的命。我的眼泪在那一刻唰的一下就流了出来。我继续往下看，我们陈家祖上有废墟的毛病，传男不传女。你爷爷就是这么没的。我本以为你常年在城里吃得好，也许能躲过，但你上次回来，我听你咳嗽的声音就知道该来的还是来了。我这辈子没什么大本事，只会编竹子，但我年轻时跟你大伯在山里挖到过一本残缺的古书，叫做《药经》。你大伯不识字，只当是废纸，
我却看进去了。书上说，有一种乌金竹，生于极阴之地，10年长1寸，坚硬如铁，自带寒性，能清肺火。更有一种，其菌名为竹黄菌，只寄生于乌金竹的竹节之内，以竹心为食。它长成的样子就和人的肺一样，它能补肺，以形补形，以竹补肺。我的呼吸停止了。我花了20年才在后山那个没人敢去的阴风洞里找到了3株乌金珠，我把它们砍了，做了这把椅子。我不是木匠，我只会竹编，为了做这把椅子，我把手都磨烂了。这竹子太硬，我用了你爷爷留下的所有钢刀。椅子做好了，但竹黄菌呢？书上说菌种难寻，我没办法，想了个笨办法，我把自己的血混着草药灌进了竹节里。我也有肺病，我赌我的血能养出专门治这病的菌。我成功了，那菌丝真的长出来了，它们就在扶手里。我每天坐着，用我的体温，用我呼出的病气养着它们，我是在养你的救命药。我死后菌丝没了，我的供养会慢慢干枯，但药性会全部锁在里面。我算好了时间，大概2年，当你病发，它们也熟了。扶手里的竹炭是我用乌金竹的边角料烧的，能吸附潮气和杂质，保证菌丝不坏。那个小包里的药粉是菌丝成熟后我刮下来的一部分，混了18味草药，是引子。你用热水冲服，能先吊住你的气，而这把椅子就是你的药。乌金竹的寒性竹黄菌的药性会通过你的皮肤慢慢渗进你的身体，你只要坐着，它就是在治病。那咳嗽声是菌丝彻底干透收缩断裂时气流穿过发出的声音，那是在提醒你要熟了，该收了。我瘫坐在地上，手里的信纸被我攥得发白，我哭得像个傻子。我错的有多离谱？我以为的羞辱是他的苦心，我以为的可笑遗嘱是他用命给我换来的唯一的生路。信的最后还有一段话：阿明爸，对不住你，爸这辈子没给过你好脸色，我不是不想，是我不敢。你大伯那个人你清楚，他一直惦记着那本竹药经。我如果表现得太在乎你，他就会猜到我把最重要的东西留给了你。他会来抢，我只能对他好，把钱把房子这些他看中的东西都给他。我得让他以为我恨你，我烦你，我什么都不想给你，我得让他以为我把所有的宝贝都给了他。我把房子给他是想让他拿了好处就别再来烦你，我把存款给他是想让他闭嘴，而我留给你一把破椅子就是要做给所有人看，尤其是做给你大伯看。你看我陈木生连亲儿子都不要了，他成名在我心里就值一把破椅子。只有这样，你才能保住这把椅子，你才能活命。竹药金的原版我藏在老宅的灶台第3块砖石后面，你大伯不识字，他就算翻出来也只会拿去引火。别回城里了，城里的空气养不好你的肺。你如果还认我这个爸，就守着这门手艺，守着这片竹林。爸不是一个好父亲，但我想让你好好活着。我的眼泪滴在信纸上，晕开了一片默契。我爸，我那个沉默寡言，一辈子没对我说过一句软话的父亲，他竟然为我算计到了这个地步。他用他最后的生命给我演了一出戏，一出让所有人都以为他老糊涂了、六亲不认的戏。他骗过了所有人，包括我。我当场傻眼，我傻的不是那椅子里的肺，而是我爸那颗我从未看懂过的深沉如山的父亲的心。我回到老屋，大伯已经把老宅折腾得不像样子。他见我回来还想冷嘲热讽，问我是不是在城里混不下去了。我没理他，我径直走到厨房，撬开了灶台的第3块砖，那本用竹片做封面的卓越经静静地躺在那里，我把它揣进怀里。你大伯看我的眼神像是见了鬼，你都知道了，房子归你，存款归你。我看着他平静地说，但从今往后别再来打扰我，否则我不知道我会做出什么。我的眼神可能使我爸上身了，大伯吓得后退了2步，没敢再吭声。我回到了城里办了离职，我没有理会老板的挽留和同事的诧异，我带着我所有的家当和我那把被锯开了一个扶手的遗产回到了小镇。我把那把椅子重新修好了，我用的是我爸留下的乌金竹边角料。
我的手艺很差，修补的痕迹很丑，但我不在乎。我按照竹药经上的记载，把另一个扶手里的竹黄菌丝小心翼翼地取了出来，制成了药。我的咳嗽真的在一天天好转。我开始学习竹药经，那上面记载的根本不是什么竹编技巧，而是一种早已失传的用竹和菌来调理人体的古老法门。我在老屋的院子里重新点燃了我爸的那个竹炉，我开始尝试着去养那些菌丝，去制作第二把竹。费乙镇上的人都说我疯了，放在城里的好日子不过，回来当个没出息的面匠，比我爸还不如。我没有反驳，他们不懂。我爸留给我的不是一把椅子，他留给我一个声音，一个在我最痛苦最无助的时候会可以声回应我的声音，那是父亲的生活。创作声明：本文为虚构创作，请勿与现实相关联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您的聆听，希望您从故事中能找到内心的平静，期待您再来，再见。